真整家整了，贝贝还在家呢。真整啊！我娘就这他在家才刺激呢。那行，你等着啊，我去隔壁看看他干啥去。快去去去，快去！Later， 你逃这儿来了？你不说我给我缝裤呢吗？干啥呢？不想缝。不是为啥大人好好的不缝？不会。不是谁叫你三寸金搁这儿跟我绷那儿？用你管？不是你这人有病吗？大人好好的。你干嘛呀？多大的事儿啊？他答应帮我缝裤子的，他不缝。哎，算了，你别管，我穿漏的吧，没事。来不，我给你缝。哎，那缝，我先走了啊。三天风。啊。你能不能别老是对我发脾气、啊、他在这出尔反尔的，咱换位思考呀，我这么对你，你能忍了吗？对不对？能。这人一看就木业出生的，这都能忍。我回来，我已经成功的给贝贝给我忽悠去封户了。你这样做纯享属实炉火纯青啊、哦、快快快快快，拽土之滨里那个凉州底下仗着和贝贝睫毛真是横行霸道，趁他不在咱们预祝应该该出手。我150,000皮糙肉厚能扛上的项目就等现在呢，这李家主要活力都被我给吸了，我那100万人和霹雳也就位了，马上就能暴砸凉州城池，咱继续按兵陈仓，给贝贝个大惊喜。必须的，你等我，我看看风怎么样，抓紧拿下啊！知道了。这不打草惊蛇了、嗯？这咱这是不是有点过分了呀？要不你去给他道个歉吧？不是。那我成冤种了，贝贝，那个不好意思啊，其实那裤我自己拿嘴撕的。那你再给我表演一个。不是，哎呀，就玩个游戏嘛，行不行？别生气了呗。我知道你是开玩笑，但我就是不喜欢。你拉倒吧，你知道啥呀？那都我跟他说好像啊，不是我可道歉呢，还三字经呢。拿下就行。啊。不是弄半天你俩跟我搁这声东击西呢是不？哎呀苏芬，这睡觉不关门，指定还想让我道歉，没门，嘿嘿。你看刚才过的那车挺好看啊。啊我看着了，挺好看的。你喜欢啥车？我喜欢库里南。库里南多少钱啊？7-8,900,000。7-8,900,000啊。怎么的？有意向啊？那咱买一辆呗。我兜里难，我买不了。我给你买。真假呀？你买呀、啊？你有那实力吗？那个我买库里难。真事儿啊？你要真能给我买，我原地我就嫁给你，我入赘。真的吗？真的，你买、啊。买个也不是不行。那我看看你资产呗，多雄厚。行不？哼！啊！我怕吓着你。妈呀！201.05块。那怎么这钱怎么来的？买车这钱？慢慢攒呗。你看啊，嗯，我一天攒500啊，10天就是5000，嗯，一个月就是30万。啊？嗯，我攒个20年啊，到时候我再贷点呗，就能买了。你贷不了，我感觉。咋了？你银行不给傻子贷款。你说。那，就是啥意思呢？就是我的意思就是啥呢？我从现在开始就不能再乱花钱了。啊，我懂了，就是咱买这个炸串啥的，还有你那个烤冷面、臭豆腐，就我拿钱呗。哦。是吧？去给钱吧，我不能再乱花钱了。你差了点钱呢。你想不想要库里南了？不回家吃啊！你别吃呛疯了。回家没有饭吃啊？为啥呀？你都炫得满嘴油了，谁不做呀？